如何用诗词夸女生漂亮呢？沉鱼落雁鸟惊喧，羞花闭月花惆怅，芙蓉不及美容妆，水殿风来珠翠香，炉边人似月，皓腕凝霜雪，羽衣常带烟霞色，不染人间桃李花，清水出芙蓉，天然去雕饰。你还知道哪些夸女生的诗句呢？评论区告诉我吧。